此闻宰相之女徐青青温婉贤淑，朕特赐婚于镇北将军顾胜寒为妻。奴婢愿意替小姐嫁入将军府，杀了顾胜寒。等等，细雨潜入深夜，扰醒了牧笛。将军若是把这杯酒喝了，就算礼成了。不喝。遥望去时陌上风吹起起好情绪是夜风忽而扎起沉睡着涟漪最怕如此才算有车刚刚顾胜寒是从这儿进去的啊我为什么会想起他？坐下。人群陌离，朝暮两相依，从真实便是容易，前世山海如归期。我坚决烟火不息，漫长风雪。我怎么会想起他？你紧张？怎么可能？你知道你撒谎的时候耳朵就会动果然是你阿姨那时我发现起便下落款你一眼刻骨铭记辗转相遇却无动命运的身影携手过风雨我曾经一直默立远距默立朝暮两相依曾真实便是容易前世山海无归期我坚决烟火不息漫长风雪难免相遇起坠入梦里此情可追忆我只不是几妖气你是三七却明亮心意顾胜寒此时与你为了情深难自已我愿是靠近一起心安一起清醒着沉迷耳动冰变却认过是你这两幅是陛下我曾记得让你们父母一家子同心原来我自动到了灯火是吗他一直都在保护我我坚决烟火不息漫长风雪难免相遇起我爹已经全部都告诉你曾经我那么痛恨可是每次你受伤我都会心痛的男人现在我才知道你是三心我早已心软顾胜寒我不要总是推开靠近一起心安一起你是舍不得对吧耳动冰变却认过是你我也心悦于你一直如此